十月八号之后啊，进入到了甲戌月，火库开启。这个阶段呢，运势多变，将改变很多人的后半生。尤其是地支有辰或戌的人啊，十月八号到十一月七号之间，说是你们的渡劫月，也不算是危言耸听。想知道自己地支有没有辰或戌，可以咨询老师你的八字，我来帮你看一看。那甲戌月呢，处于秋末。是一个万象更新、破旧迎新、断舍离的月份，很多人会换工作、搬家、结婚、分手等等，出现一些突然的变化和决定。可能以前呢，自己想都不敢想的事儿啊，本月都会义无反顾地去尝试。同时，木火力量开始增强，过去六年的金水两旺至此结束。喜木火的朋友呢，终于是苦尽甘来了。老师推测你们啊，将会出现可喜的提升。那有些在八九月份呢，发展波折或者带有阻碍的事儿呢，在十月份会通畅起来。所以呢，五行喜木火的朋友，想知道具体怎么做，可以咨询老师，我来根据你的八字啊，帮你做出更准确的分析。